谁的讲话？走，明天上。讲话。没有，安排，抓紧。上头啊！不要下手，定着，躲起来！要怕要不管。走！照队！好球！你干嘛呀？到来，加油！里面。你应该一个初来这边才对。
抄！咩嘢得條嘅？棒！看出来！对啊！走。我跳！右腿！小心。好球！秀几分？好大！慢点吧。
下去。